这鱼好像忘了放盐吧？我们家吃不起盐，听爹爹说，只有鱼头才能吃得起盐，连盐都没有。真想不到，泉县离野都不过半日之程，竟有天壤之别。你们这些生活在郢都的贵公子，哪会知道我们百姓的疾苦？大军虽为楚国之主，但是政令荒于野啊！看到了吧？冒出此言何意？天下那么多的县，大军他管得过来吗？就如同当初周天子分封了那么多的诸侯，如今有哪些诸侯还听周天子的？有什么管不过来的？哪个要是不听话的话，又要了哪个的脑袋不就完了吗？有你说的那么容易就好了。全县如今变成这样，不光是县尹他不谋其政，恶霸当道，权贵勾结才是症结所在啊。岂有此理。行了，像你这种名门贵公子也好不到哪儿去。莫愁姑娘，你可以别总带着我吗？如果我当上了全县的县尹啊，我一定要让全县的百姓都过上好日子。县尹，岂是你想当就能当的？你怎么知道我当不了县尹？我屈原在此立誓，一定要当上全县的县尹，让全县的百姓都过上好日子。你说你是谁？屈原。